就今天的话，就后续把这一个完成，然后我后续会教你们做一个小动画，小动画，然后让它可以做拆解的动作。好，那好，上次的话就有画这一个嘛，好，这一个它的那个吊衣杆，吊衣杆，然后今天的话就把它这一个完成，把这一个完成，然后顺便贴皮。好，这里的话也很简单，就是直接照着它的形状画就可以。好，然后一样推拉出来，然后就先好，这里的话这两片要做一个群组，因为我们看不到这个侧边，这个侧面，所以我们要做一个，应该不是群组，应该是图层。好，那图层的话，我这边我们就可以按加号，好，这里我们就可以，这一个是左嘛，我们用1、2、3、4好了，这个是4，这一片是4嘛，因为我有4了，所以我就取4之一。好，你们去取4就好了，然后这里就1、2，那第二遍。然后这里的话就可以在这边设图层，在这边就点它，这边是4嘛，这边是2，然后我们这里就可以做一个开关，就先把它关掉。好，这里的话我们就看得到侧面，然后我们再设定一个一样，设定一个新增一个木钉的图层，这里我已经先设定了，所以我们就把它选起来，不要选到这个。好，木钉的图层，那我们就这边位上标签嘛，它目前是位上标签，这里再把它变成木钉的图层，这里就可以关掉。好，这里的话就可以从这边挖洞，我们就直接对着底图就直接挖洞，然后它往里面是多少？12、18，好，18，好，所以这一边也是18嘛，对不对？18，好，0.2下可以记忆前一次的高度。这里也是，因为它有群组，所以要点进去，点进去做，这样0.2下。好，就完成了，木钉再塞回去。记得要再点出来，不然它会在群组里面。然后这一个就记得一定要群组，不然等一下做的东西都会连在一起。我们再把侧板开回去，这样子。好，我们先到这边，这里好像有挖错，这里应该还要再挖进去，要再挖进去，不然它的侧板这里要再挖进去。我还没画到，好，还没画到。这里设定一个背板的图层，我就可以看，再把它关掉。好，我们先到这边好，先让大家操作。好，再来的话，因为要画背板，
所以我会把原本的这一个，它的这一个背向，它有背板的距离，那我先把它贴过来，贴过来，这里的话就可以直接对着它的宽度去做。那这个侧板的话，就变成它有群组嘛，就变成要点进去，这里要先挖洞，挖洞。这样子，要先挖洞，然后它一定是跟着它这一个厚度嘛，就直接这样推，按 ESC， 取消选取，这里就挖好，然后就换另外一边，这里的话就要先记得它的宽度是多少，12米。就从这边拉12，再按住 Shift， 对准这个角落，一样对准 BB， 这样，再点出来，这样就好，这样子就好。然后我们再沿着它的形状。直接画一个矩形，背板也 OK 了。这里的话因为看不到它的厚度嘛，那当然可以直接打尺寸。那这里的话也可以开启黑色线的模式，它就变透明的。我们就对准，透明，就是背面，这一点嘛，在这一点嘛，对不对？它就有厚度了。然后记得要群组，也可以验证一下有没有错。好，它有一个厚度了嘛，有一个厚度。底图，对，这个底图就可以先拿掉，这一个底图。就这样就 OK 了 ，OK 吗？大家先试试看。可以换。好。好，这里的话原本我刚刚是这样，对不对？因为我要对那个螺丝孔，就是还是要往上贴，往上贴上去，对到它那个背板的位置，我们才有办法就是知道螺丝洞的位置在哪。那它刚好就有图上有显示，也显示螺丝洞。那这里的话，我们把你们应该可以复制我隔壁的啦。隔壁这里有现成的螺丝，那或者是这里我有那个螺丝的模型，然后你们把它复制过来就可以。Ctrl C， Ctrl V， 复制过来就可以了。然后复制过来之后，我们可以上颜色了，上灰色。上灰色之后，我们抓的时候一定是抓这一个，就是尖端的部分，尖端的部分。那这里的话就直接对准中心，就是十字的中心，这个尖端直接对准中心。然后我们现在要镶进去，那镶进去的话，我们看我们的螺丝要埋多深。比如说你要埋刚好在这边的话，你就直接，这里的话，它的绿色，要刚好是绿色轴，所以你的上下左右键你要按左，左键就可以了。就是，它方向盘不是方向键，
对，方向键，就是键盘，我随便点一个，好，这一个啦，这一个方向键，好，你按左的就可以了，这一个，这一个，就是按左键就可以了，就是它方向左这边，好，它就会正焦了，就会正焦，你就直接贴紧表面就可以了，像这样，像这样子，那或者是你不要这么，按 Ctrl，不用按 Ctrl，你直接按左，它就会定住了。那你可能没有要埋很深，那你可能就点差不多这个位置，它就不会很深，这样子。我看你要埋多深啊，都可以。然后这里的话，我们就要位置确定了嘛，我们这里就打开这一个，就是我们的这个就是后侧边缘的模式，然后就一样对准这个中心，中心，然后我们点一下，然后按 Ctrl 按复制，它就复制出来一个，一样，我按上键，就是键盘的上，它就可以定在这一个正焦上，我们就直接对准这个十字就可以，因为我们正焦了嘛，然后再来一次，因为我们要复制到底下，一样按复制，一样按上正焦，然后对准十字，然后这时候我们就3个选取起来，我们一起复制，好，一起复制，等下再来删好，这个尖端一样抓着，然后复制，一样的动作，这里的话就要按右，然后要在红轴上，就对准这一个，好，这里复制出来之后，我们就按乘3，好，因为它刚好都平均的，所以应该是刚好在那一个位置上，然后多余这2根再把它删掉就好，这样就完成了 ，OK 吗？就很快。好，要再一次吗？好，再一次。我们先对准这一个中心点，对准这个中心，这是它的那个尖端，再对准十字，然后我们埋的话就可能埋到这里，如果假如说我们要埋到这里，我们就按键盘的左，它就会正焦在上面，那我们就对准表面就可以了。然后这里我们先按选取，好，基本上你不要直接这样子选取，有时候会选错，所以我通常的话一定是先选取它，确定之后是这一个东西，我再来按移动，好，就是有时候选的话会比较好选。好，这里一样对准尖端，然后复制，然后按上正焦的，我就对在这个轴上。然后我就直接对准十字就可以。那我尝试按乘2看看，是同一个位置吗？是同一个好，其实我复制出来一个，我按乘2也可以，因为刚好东老师是按，就是它分配是平均的，所以就可以刚好是那个位置，一样复制，按红轴上，我就按键盘的右，然后再按乘3就好了 ，OK 吗？就很快。刚刚就省去一个步骤，先复制一个，我直接按乘2，它就直接帮我复制这一颗了。
然后再3颗选取起来，我先复制这一段，然后再按乘3，然后就帮我复制这里，然后再把这2颗删掉就好 ，OK 吗？好，大家试试看。再来的话，应该如果都完成的话，就可以。这螺丝是好的，那我们就可以来贴材质。有吗？没有吗？没有。我只有切一个，抱歉。这样子，等一下，这样子，好。我刚刚只有按到一个人。这里的话，假如说我们要上材质的话，其实可以用这边的，但是这边可能会没有我们想要的，那我会按这一个，它会自动到那个线上的一个资源仓库，这个要登录，那就登录你们自己的账号就可以了，它就会自动到它官方的，就是线上的材质。那它自己官方的话有做一些比较像打不出来。它官方有一些那个，就是它制作的一些高画质的材质，两阶段验证。好，它就登录了，然后它这边就会自动进来，然后你就点，基本上我是点这一个因为这个都木纹，这个好像都瓷砖吧，然后这个有单色的，然后还有其他的一些模型，那基本上我就点这一个，然后你们可以选择你们觉得适合的材质，贴进来，其中一个我用这一个。这个是用在背板，我觉得比较像那个夹板，夹板的木皮。那基本上我就点 download 就可以了，然后它就直接有这个材质了，然后你就可以直接倒，直接倒上去。那倒上去之后，我就会稍微调整它的纹理。这边的话，这边要先设定唯一纹理。然后才可以调，这里有一个纹理，然后位置，这边可以去拉动它，可以去拉动它，或者是好，如果没有那么复杂的话，你可以直接按编辑这边可以调整它的大小，因为它本身这个是给就比较大的木笔去用。可能有动，只是我没有倒上去。这样子，所以大家可能可以从这边去调整，从这边去调整，或者是这样其实就蛮像的，就是比较像甲板的样子。因为甲板板就是对。那松木的话要用别的。好，如果你想要就是有一些材质可以去调的话，它这里的话，它可以去自由去，比如说这里可以，因为我的指标比较大一点点，它可以自由去旋转，它也可以这样子，但是基本上我们的这个应该是指的。应该是指的比较多，然后这里可以去抓取它，基本上这里是按着这里是按着，然后这个动的话有顺序你要拉动的话，基本上先动红色，再动绿色。你看这个形，这个是单一轴向嘛，就是只有移动，这是可以旋转，旋转包括它
可以放大缩小。对，然后它这里还可以去改变它的另外一个轴向。所以先动红色，再动蓝色，就是这个 XYZ 轴嘛，这个是 XY 轴，S 和 Y 轴，然后这个是 Z 轴，然后这个又是另外一个轴向，它就会像这样，这样子，它可以随意的去改变。我先还原，所以这个就可以随意的去拉，像是这里的话就会应用在我们的可能这个材质。比如说这个材质是斜的，可能你要这一个质感，但是你不可能这样图直接贴上去啊，或者是他可能业主拍给你就是这样斜的，那你贴上去就会有这个手，对，就会很奇怪，所以我们就会截这部分，然后再去拉伸。那部分的话，你们比较用不到啦，但是我们室内设计就比较用得到。那这里的话，它如果我刚刚是说按着嘛，它在做拖拉，那如果你按一下嘞，按一下它的这个有点像图钉，它可以拔起来，你可以重新钉它的位置，它就可以从那边去变形去改变。我拿另外一张图来给你测试一下，好，就拿来示范一下，就像刚刚这一个嘛，就把它，假如说我这个材质，这个在这里有一个加号。我在新增材质，这里的话可以，这个资料夹打开就找到我们刚刚的图片，它就会是新的这一个很奇怪的材质。当然我们不是要这个手啊，我们是要它其中一片的这一个材质。当然这个前提是你这一个东西是要高画质的，不然你拉出来也会是，对，也会失真。比如说我就是要这一小块。我就会重新定义。那老师，他图钉上面又有旋转，又有那个没有关系。对，然后就这样拉。好，先拉红色，再拉绿色嘛，再拉蓝色，再拉黄色。好，虽然很模糊啦，但是我其实就有这个材质了，对不对？啊，其实也还蛮像的。如果我的面积没有那么大，那我就去吸这个颜色，这样倒。那当然这一面可能是别的轴向，我们可能还要再改，还要再重新去贴。但是我觉得已经算厉害了。这个可能要再重新定义它的位置。当然，我如果这样子，其实我就觉得还可以。我们这样做推拉，其实它就是新的一个材质，就是我就应用到这个材质。当然，我可以用 Photoshop 先修过了 ，Photoshop 也是一样可以去框然后去拉，但是我暂时可能就是用这一个。比如说这个电视是斜的，我当然不可能我材质是斜的。比如说我今天要这个电视，但是我是想要它那个画面，那我就可以加号，把它丢进去。但是我不可能是长像这样子，没办法用。好，所以我就可以用这一个，重新去定义它。我可以先转向
然后我再重新去定义它的位置。我把它图钉拔起来，拔起来重搓，拔起来重搓。然后有一个口诀，先动红色，再动绿色，再动蓝色，再动蓝色，再动黄色，是不是就有这个画面？而且把它拉正，那我是不是就可以做一台电视？就我在做边框嘛，怎样？这个对你们来说，你们已经会了，所以我就没有特别教你们。然后就黑色边框嘛，我再找一个纯色的黑色在最底下，比如说这个颜色，那我可能就可以做成是像刚刚电视的样子。好，比如说我今天可能要，我就业主说我要这个的3D 模型，我就可以做出来了 ，OK 吗？我就是用它这一张图，但我不可能去画这一张图啊，或者是我可能就是没有用这一张图，然后我怎么去做？然后我就可能用别张图，他说跟这个怎么长得不一样？那如果你用同张图，他就觉得哇，你怎么那么厉害？这样子用同一个，他这一张图片我把它建成3D。当然，它的脚的话，就是可能要研究它的尺寸，然后看要怎么做。那个就是另外的。当然，我图片的话，我就可以把它变成材质，或者是变成图片，你想要的图片画面都可以。OK 啊，这是材质的，就是刚刚我教的那些应用。那当然，你们可能用不太到你们可能就是直接到它那个3D Warehouse 里面去找你们想要的颜色或材质。比如说，我今天想要，这是胡桃嘛，但是你们不太可能用胡桃，因为胡桃太贵了。这是胡桃嘛？好，我们做材料识别，对啊，这好像不是胡桃这好像不是，太深了，还是贴皮的胡桃？那好像不是胡桃，胡桃好像是另外一个比较浅的。它是不是胡桃不重要？它是什么其实不重要，但是我是刻意选的，我好像那时候选拼板选拼板就会比较像一点点。如果你们懒得找，也可以直接用我旁边的。你其实很简单，就拿这个滴管去吸它，直接倒就好了，直接倒。如果懒惰的话，然后这里我刻意不是这样子切，我有刻意把它转向。好，所以你们其实可以另外要吸它的侧面，它才会可能它的那个方向还要重拉，应该要重拉。这个可能要重新处理。我这个是在重新处理的，因为这里有点小复杂一点点。因为它那个材质有点奇怪，要设定一个叫唯一，刚刚那个唯一纹理的，这要把它变成唯一纹理，它不能直接转，设成唯一纹理才可以转。但是它转又变成是这样子，所以它这个多边形它不能用唯一纹理，唯一纹理会变怪，你就变成要先做一个材质，有点复杂了，做这一个方向的材质，然后再来做。
个材质倒上去，有点，我是觉得有点复杂，对我们来说有点复杂。当然用处我觉得没有很大。再给你转。我的右键都没有出现你的我等下再请教。好 ，OK。然后转完可能再另外倒，再另外贴上再去倒。这样子它就会变直纹，我就会变直的。当然这里的话也要变直的，这样子。你们不要这里是直的，然后这里是横的，就很奇怪，因为它接的时候，它旋切不会是长像那样子。这个肯定要改，这样子。我会先一次倒啊，然后那个木纹怪怪的时候，我才会去看一下，像是这里就怪啊，它不可能是这样切吧？不可能是这样子切，因为它也容易弯折了，而且它这里接缝处它交接的地方它会断。所以不可能是这个方向，所以可能也要，就是这边要改。这里的材质可能要照着它的方向再重做，不然它转的话也没办法转，它这个弧面没办法转。这边的看看，有些材质不会这样，真的它的材质有点，我那时候载的这一个材质有点奇怪，这一面也要改，也要改成像这样直的，这里也是直的，能直接倒。就这样子 ，OK 吗？稍微有一点点复杂，因为你直接它唯一纹理的话，它会创造一个新的纹理，但是你唯一纹理之后，它就会变成是，你就没办法转，它就变成是这样。那我觉得它那个功能的瑕疵啊，所以就变成你要先画一个这一个面。然后倒进去之后，再设定唯一纹理，它的唯一纹理就会长得像就是矩形那样子，你才有办法拉它的形状，才会是矩形的啦，你才有办法贴附在上面。不然你如果像刚刚那样，你怎么转？转完变这样，变这样，有白色的地方这样。就很奇怪，好，所以它那个功能的 bug 没办法，然后你就变成要画一个它大小的面，然后再颜色再倒上去，然后再做那个我刚刚讲的那个唯一纹理，它才会变成一个可以转的那个材质啊，它的那个纹理位置才会出现，哦，就是稍微一点点复杂，那。如果你们觉得有点复杂的话，你可以直接吸我的这一个颜色，直接倒过来就好了。当然有一些的话，还是要再稍微调整一下，因为它的走向的关系，它的走向不一样。你看它的材质是高画质的，所以它就会有像这样子的反光哦，是它最新2025的功能，它以前是没有。然后这里可以开阴影，就可以看得到它的一个。就是它的真实的阳光的变化 ，OK 吗？这里如果这个好材质贴好之后，就可以
我会把它拉到一个新的档案，因为我们要做一个动画，就下午的时间我们会做一个动画，然后像是复制过来之后，就会到这个地方，然后我们就会做一个就是让他看正视图、测试图，然后会剖面，会像这样剖面，会让它剖面的一个动画，我会把它做成一个动画，可能会搭配跟那个题目一起，大概30秒的动画，让你们就是